这些年我们不停歇地寻，却毫无音讯，恐怕小师弟是凶多吉少。我没有凶多吉少。诸位师兄，我就是司音。司音，这师傅，师傅17，师傅，当年是我给诸位师兄下了药，什么？连夜带着师傅的仙体赶下了昆仑虚。这些小石期本不该瞒着师傅，但刚才16师兄没有提及此事，想必也是为了保全我。17，石师兄说过，司音为了躲我们隐姓埋名，这些年我们师兄弟们寻遍四海，找遍八荒，到处找你都找寻不到。师兄们都知道你在躲我们，却没曾想到，你竟然为了躲我们，穿上女装，扮成个女神仙。紫兰师兄，你真的觉得我这张脸是男扮女装吗？你从不与我们共浴，既然竟是这个道理，你竟然是个女孩家。不错不错，就是个女娇娥。我还怕你不敢坦诚，方才见你一身女装过来了，我就晓得了。只是不敢替你说穿呐。啊！原来大师兄你早就晓得，居然还躲在一旁看戏。不敢看戏，不敢。如今17可是青丘的白浅上神，四海八荒之内都要尊称一声姑姑。论阶品呢，我还得先行礼问安。所以啊，16，我怎敢妄自给17下定论呢？他不开口，我怎敢先说？师傅在此，我就永远都是昆仑虚的司音，诸位师兄的小17。17啊，这么多年，我完全都没看出来你是女儿身啊！真是没想到。是啊，我可想死你们了。我本来以为师傅要3个月才能醒过来，没想到这么短的10日就醒过来了，真是太不可思议了。倒也不枉夜华这小子攒了他一身修为，才能让墨渊这么快醒过来。这夜华真是个实实在在的情种啊。不过小五，你这时运也太不济了，刚还清墨渊的，这又欠下夜华的。墨渊你还得清他7万年的心头血，这夜华4万年的修为，你可怎么还啊？我是觉得，我跟夜华终归是要做夫妻的，这夫妻间本就该相知相爱。谁欠谁的，不必分得那么清楚。四哥觉得呢？我先回房间了。
这趟来带了桃花醉，可否尝尝？好。怎么这么痛快？昔日你可是不轻言碰酒的。我有许多话要问你，不就着酒来说，岂不寂寞？当年17，为何带着我的仙体回了青丘？就晓得你要问这个。墨渊，你可要想清楚，是否真的要问？我看你醒来之后，这一颗心一直飘着。若是听我说完之后，我怕你更拿不准你跟白浅到底是师徒之情还是儿女之情。你说吧，我想听。你那时魂飞魄散后，17就抱着你的尸体坐在弱水河畔，谁都不能靠近，疯了一般，一定要一族给你陪葬。17，睡了吗？已经睡了。睡了你还说话？我进来了啊。昆仑虚久未有这么多人，客房满了，我的房间也被几个师兄占了。今夜啊，就在你这儿凑合凑合，等明日再收拾新客房。哎，17，这7万年啊，为了师父，辛苦你了。昔日我的16师兄，但凡和我说话，一定会挑我的刺。我说东，他一定说西；我说好，他一定说不好。今日你说出这样的话，你还是我的16师兄吗？你是紫兰吗？你呀，活该这么多年嫁不出去。果然是紫兰，也活该你这么多年娶不到妻。对了，紫兰师兄，你猜我方才在想什么？在想什么？我方才在想，虽然活到了这个年纪，也经历了种种憾事，但是刚刚躺在昆仑虚这张小小的床上，我就觉得昔日的那些憾事也不算遗憾了。是啊，活了这么久，有些事说看开，也就看开了。你可还记得胭脂？那个异界的小公主。弱水一战之后，就再也没有见过她。我记得这个女孩子善恶分明，挺讨人喜欢的。是啊，特别讨人喜欢。紫兰师兄见过她？这些年在山下寻你的时候，曾有机缘见过几次。听师兄的语气，大概是动情了。来聊聊。时候不早了，早些睡吧。一说到正经的就睡了，不聊了。真想和夜华也像这样聊一聊，不过他此时应该听不懂我说的这些话。这个时辰，他大约正满周岁了吧？他满周岁时是个什么模样，也不晓得和团子长得像不像。就在这里，就为了替你取心头血。取了之后，用完，小心翼翼地一口一口喂给你喝。若说他这么做是为了救活你，也就算了。可他根本不知道你是否真的会回来，只是为了要帮你保住你的仙身。
用他青丘九尾狐一族的血，为你保住那个早已经没有元神的仙身。师傅劳累多时，17给您添了新茶。都已经10日了，怎么来访的客人还这么多？师傅回来这么大的事，不知道怎么就传开了。天上飞的，地上爬的，但凡有点灵根的，都知道远古掌乐司战的上神回来了。哎，传闻是这么说的：师傅头戴紫金冠，身披玄木甲，脚蹬皂角靴，手握轩辕剑，怀里还揣了个娇滴滴的小娘子，于8月16未时3刻，威风凛凛地落在了昆仑虚山头。师傅落在昆仑虚山头的时候，沿着昆仑虚长长的一条山脉，全都震了3震，鸟兽们皆仰天长鸣，就连水里的龙鱼都浮出来，惊喜落泪呀。这传闻编的太不靠谱了。倒也不是很不靠谱。紫金冠、玄木甲、皂角靴并轩辕剑，正是墨渊出征的一贯装束。7万年来，一直供在昆仑虚正厅中供你们做弟子的瞻仰。那娇滴滴的小娘子，指的大约是你吧？小娘子还勉强说得过去，这娇滴滴也太离谱了吧！哎，17，以你如今这年岁，不要说婆家了，怕是孩子也已有好几个了吧？什么时候让师兄们见见你的夫君啊？以你的容貌品性，也不知嫁了个怎么样的夫君啊？好说好说，下个月我大婚，请你们吃酒啊！师公，又有客人来朝拜。告辞。哎，他这几日也见了不少客，也该歇歇了。师傅就这么走了？等一下还有人来朝拜，怎么办啊？嗨，都送到前厅去喝茶了，喝完了送走就行了。哎呀，这茶叶还够不够？够的。师傅看起来怪怪的。我之前经常和你四哥聊到你的婚事，深觉得你天生就是少根筋的人。这神仙是做得不错，于风月之事，你却是个外行。这话四哥也跟我说过，一字不差。你还真是少根筋。嗯，少根筋呐。这里倒还挺干净的。自然是干净的。这昆仑虚虽然空了几万年，可这炼丹炉从来没闲过。为何？哦，你未婚夫婿没有告诉你吗？夜华，从未提起过。那天晚上，太子殿下浑身是血，还丢了一条胳膊，着实是把我吓得不轻。我以为他受了伤来昆仑虚求助，没想到他竟是来炼丹的。你说他是为了谁炼丹啊？为什么非要来昆仑虚？九重天上的炼丹炉他干嘛不用啊？他之所以离开九重天，应该就是不让人知道他在炼丹。他炼那丹药，是为了啊，原来是为了你呀！
太子殿下对你真的太好了。行了，你先忙吧，我去给你们准备晚膳了。好。这一切，他都是在为我受。不管是神之草，还是一身修为，这都是我青丘白浅欠墨渊的师徒情。而他。